根据环境部统计，在疫情期间，个人平均每天会制造出1.13公斤的粪扫，即马疫情过后是增加到1.36公斤，是愈来愈多。环境部长裴启明是表示，目前正咧规划加起12座废弃物处理设备。 新冠疫情改变民众生活习惯，外送愈点愈多，嘛制造搁较侪粪扫。期间，逐人逐工产生1.13公斤。毋过，疫情过了后，粪扫量由原在增加，来到1.36公斤。环境部长裴启明表示，除了生活习惯改变，计算方式改变冇影响，并对袂少所在出现家用粪扫无所在通去堆伫遐，立委关心要安怎解决嘞？现在是84万吨啦，大概分散在107个这个暂置的掩埋场里面。我们到底什么时候可以把暂存场能够降到去化掉？那这个还要几年的时间。 立委一期是毋是一般焚化炉收需要废弃物较有通趁，所以甘愿来收需要废弃物，无爱收家用粪扫，排斥造成。环境部指出，目前已经规划要增设废弃物的处理设施。 行政已经核定的方案，那就是由环境部、还有经济部跟国发会，那现在有推动12座设施。针对固体再生燃料 SRF 进前引发环团批评成分复杂，烧了后造成空污更较严重。环境部长裴启明表示，确实有问题，会来全面体检，但嘛辅导产业推动，认为不应该甲伊污名化。 如果说有这个 SRF 能够成功的话，其实它会让整个事业废弃物大量的在减少。国民党立委陈政辉是关心2050净零排放，敢会当达成咧？部长裴启明承认无乐观，而且是全世界拢无乐观。对台湾挑战更较大，需要弯道来超车，认为爱来好好检视现行的能源结构，佮有供应。记者林俊伟、夏基文台报报道。